随着 Midjourney 和 Stable Diffusion 在 AI 绘图界的全面崛起 ，Adobe 作为艺术和设计界的灯塔，终究还是坐不住了。Adobe Illustrator 正式推出了自己全新的 AI 工具 Generative Recolor 创意着色。该技术由 Adobe 的创意生成 AI 模型系列 Firefly 提供。使用 Generative Recolor 可以让设计师以最少的时间和精力为设计稿重新着色。只要用英文输入想要的调色板、心情或者主题等等简单的文本描述。Illustrator 就会在几秒钟内迅速生成多种变化让你选择，不管是 logo、品牌包装还是插图、插画等设计，都可以用它来实现整体的变色调色。只要把 Illustrator 更新之后，在编辑中找到编辑颜色，选中 Generative Recolor， 即可访问 AI 着色面板，然后只要选择其中一个预选选项，或输入文本提示以生成新的调色板就可以了。如果您想在 Illustrator 之外使用 Generative Recolor， 您可以通过 Adobe 的 Firefly Beta Playground 免费访问。总的来说 ，Generative Recolor 是 Adobe Illustrator 一项很棒的新功能，适用于想要为其矢量图稿尝试各种配色方案的艺术家、设计师和营销人员。关注小门道 AI， 每天学习更多的 AI 知识。